久未住人一直闲置的空房子里，在凌晨突然发出了异响，并且还持续不断。当你身处这样的场景，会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相信一些胆小的朋友遇到这样的事情会吓得坐立难安，担心这会是什么可怕的灵异事件。在江苏镇江市就有人遇到了这样的怪事。当天凌晨，镇江市金山派出所的值班民警接到一名群众的报警电话。这名群众的声音听起来非常的慌乱，似乎遇到什么非常可怕的事情。这名群众说，自家附近的一个空房子里已经很长时间没有住人了，但是在夜里却突然传来了敲打声，而且已经持续了数小时之久。一开始这名群众也曾壮着胆子靠近查看，想要看看是不是有流浪猫狗钻进了屋子里。结果在门口听了一阵，却没有听到任何动物的叫声。他试着喊了几声是谁，也没有人回答，这让他害怕极了，希望民警能过来看一看。很快民警就赶到了现场，并通过走访联系到了这个闲置空房的房主。在取得房主的同意后打开了房门，走进了空一人的房间。这个时候，房间的角落里又传来了敲打声。民警打着手电筒一看，原来在角落里竟然蜷缩着一只黄鼠狼，因为它的右前腿被捕鼠夹给夹住了。显然周围邻居听到的敲打声就是这只黄鼠狼为了挣脱捕鼠夹而发出来的。最终民警和热心群众一起解救了这只黄鼠狼，在确认它的伤势没有大碍后，就将它放归大自然。凌晨异响的原因找到了，周围邻居也都松了一口气。不过赶到现场的房主却带着一丝担忧他在空房间里放置的捕鼠夹为何如此诡异地夹到了黄鼠狼呢？他认为这是必有蹊跷，也害怕黄鼠狼会给自己引来不好的事情。这番话也得到了周围邻居的认同，因为在民间的确有很多关于黄鼠狼的传说，而且在每一个传说中都将黄鼠狼形容成睚眦必报的小动物。例如在2015年10月，我国陕西商洛的一个村子里就曾发生过一起被认为是黄鼠狼报仇的事。村民老吕早上起床后像往常一样去鸡棚里喂鸡，结果却发现鸡笼里的鸡全部被咬死了，而且肉都没有被吃掉，只是被喝光了鸡血。随后老吕回忆，前些天自家院子里曾跑进了一只黄鼠狼，自己看到后就将它给赶走了。村里老人听说后也都告诉老吕，这是他赶走的那只黄鼠狼来报复他了。因为黄鼠狼是一种非常记仇的小动物，老吕赶了它，它就咬死了老吕养的鸡。那么黄鼠狼真是一种很有灵性的小动物吗？民间关于它的说法真的靠谱吗？答案当然是否定的。虽然在我国很多地方，特别是我国北方一带，自古以来民间就将黄鼠狼称作五仙之一，认为它们是一种很有灵性的小动物。不过事实上民间关于它的说法却都没有科学依据。相反的，这些将黄鼠狼传得神乎其神的故事都可以用现代科学去进行解释。比方说民间传说的黄鼠狼偷鸡，其实鸡并不是黄鼠狼最喜欢的食物。正常情况下，黄鼠狼的主要食物来源是老鼠、小型爬行动物或者是小型鸟类。只有在当地生态环境良好，野外黄鼠狼密度分布过高，出现食物短缺的时候，它们才会冒险靠近周围的村民家偷鸡来吃。还有民间认为黄鼠狼可以迷惑人心智，其实这与黄鼠狼的身上长着臭腺，在遇到危险的时候它就会放臭屁去麻痹敌人有关。研究发现，黄鼠狼的臭腺是长在了它的肛门附近，遇到危险的时候释放出的臭气里会含有易让人中毒的成分丁硫醇。如果没有注意防范近距离闻到了黄鼠狼的臭气，那么在大量吸入丁硫醇之后，很快就会出现头晕眼花、胡言乱语的中毒反应。一些过敏体质的人甚至还会昏迷不起。自然在过去，人们对于黄鼠狼的臭腺不了解，就会在有人被黄鼠狼的臭气熏到后误将中毒反应当成了黄鼠狼施法，从而越传越邪乎，最终让黄鼠狼变成了让人敬畏的小动物。
包括民间流传很广，听起来就很不可思议的黄鼠狼拜月也是如此。尤其是在前些年，我国女富豪陈丽华在一期访谈节目中提到了自己在故宫留宿时，曾在夜晚看到黄鼠狼拜月，这也让不少人对黄鼠狼是仙更加深信不疑了。不过事实却并非如此。研究发现，黄鼠狼是一种昼伏夜出的小动物，它们虽然在夜晚活动，但却视力很差。于是为了寻找猎物，观察周围的环境，黄鼠狼就会时不时地直立起身子，四下观望。由于它们的前肢在它们直立的时候在身前并拢在一起，看起来就好像是在叩拜一般，因此在人们不了解原因的情况下，才会造成了这种误解。所以还是那句话，凡事都要相信科学，很多民间传说都是人们的无知造成的。朋友们，你们对此还有哪些看法？欢迎留言讨论。